安安，我的朋友，我是阿露米。基础型材料包的原型已经制作完毕了嘛？耶！那接下来我就是要制作模具。之前有提到说，如果我有机会的话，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模具制作的过程。那今天好像就是那个机会，所以我们今天就是要来分享这个模具制作的过程。那因为我这个人做模具实在是还是有点落场，所以等等可能会有种种爆浆或者是惨叫的状况，所以这支影片也不算是一个很认真的教学，就是一个制作分享。那我们就开始制作吧。那我们要制作模具的第一步嘞，是找出分模线。因为我们现在里面的粘土是硬的，那石膏也是硬的，所以在制作模具的分模上面就会有更多的技巧，就不能说因为细胶是软的时候硬掰它也是会开，但是石膏是硬的，粘土也是硬的，这就没有办法这样子做。所以我们在找分模线的时候，就必须要从侧面的最高点，像这里侧面最高点在这里，这里最高点，这一面的最高点在这里，然后把它们连起来，就是找到最高的位置连起来。如果不在最高点的话，就会变成这一面是这样，这一面是这样，那这个钩可能就会卡模了。所以我们就是要找到最高点，然后把它连成线。腿的部分也是这样。两边的腿都这样。手这次的分模线我是开在这一侧，我之前是开在这一侧，但是我也不知道开在这一侧会不会有什么结果，随便啦，反正我很佛系的。再来是我要拿油土，那因为这个天气油土实在硬到很让人生气，所以我直接把油土拿去煮了。那我们现在要先。像现在这些东西都是空心的嘛，因为原本有蕊，它中间都是有洞的。那如果石膏跑进去，就会跟外面连在一起，的膜就永远拔不出来了。所以我要用油土把那些洞先堵起来。太大粒啦！就是像这样子，它就堵起来。那我就全部的洞都要把它堵起来。这大小好难抓呀！你为什么要在这里烦我？这边塞完之后就会像这样，然后就把手跟脚也都塞一塞。这个下面的洞我就不填的有点随便了。总之就是不要等一下石膏流进去就好了。手臂填好是这样。我觉得油土又开始变硬了，讨厌了。好了，那这边就是圆形要翻模之前的前置作业。油土变硬了，我要再把它拿去关在炉里面煮。圆形的部分就是这样。那接下来我们还需要一个板材。那我不知道大家对翻模的概念大概了解到哪里去。
就是模具的制作主要都是在成型之前都是液体嘛，因为为了要配合圆形的形状，它会先是液体，慢慢凝固之后它变成固体，然后就变成可以之后再将其他材质塑造成那个形状的模具。因为它刚放下去是液体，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些板状的东西来在它液体的时候去固定它的形状。总之，我们就是需要先有一个板材，然后把它们隔在里面，然后等它硬化之后，它就会是一个方形的，然后是它的形状，都变成它的形状了。那我的板子已经先切好了，我的板子使用的材料是这种塑胶瓦楞板。那我觉得用它的好处就是，它不是这样一格一格有两面嘛？那我通常就会在一面就轻割了2刀之后，它不就可以折起来？那这里是完全密合的，会少了液体外漏的问题。那所以说，我们就只要把这2片固定好之后，液体就不会往外流。那这样我是觉得比较方便。那我通通都已经割好了。这样才会有那种动手玩创意的那种，嘿，就拿出材料的感觉。因为我们模具必须分成上下2块，那我们不可能一口气把它全部灌满石膏，再把它撞成2片嘛，所以我们要先用油土，然后先去取代另外一块模具。那等到这一块成型之后，我们再把这一块拔掉。那我们现在要来做这个铺底的油土。那我们就是把模具放在这个板板上面，那要注意的地方就是尽量左右上下都留个0.5到1公分或更多。那我们把油土铺上来，同时也是固定了这个圆形在板板上的位置。那其实新的油土是比较好用啦，可是不要浪费，旧的也要继续用，能重复使用的东西最好了。那现在就是我们已经知道底的范围了，那现在慢慢就是再把油土垫高，垫到分抹线的位置。然后油土就是要用推的，把它推平整。我这边可以折回来压一压，把它压平。是重复使用的油土，好黑哦！这个是新的，这是用过的。这边2侧要尽量齐那个板板，也可以反复的折上来看看有没有齐。好，现在我们要拿出这个，好像是刮水泥的工具吧。可是这个这样切超好用，把头尾切平，这样子等一下才能贴着板板嘛。这边就有点多了，给大家看这个切过的面，就会变得很平。我觉得这边还缺一点，再补一下。
它现在底的大致上是 OK 了，然后我还会用像这样的雕刻工具，把它这边边缘再修一下，让它更贴着圆形有土的部分。然后也是再一次的抓出那个分模线。这样这一面的膜就差不多了。然后呢，因为我们两个膜要咬合的话，就为了让它咬得准，所以我们需要有一些凹跟凸让它咬合。那我们要制作的时候，就是在这一面还是有土的时候，就直接在上面压出洞。那之后这一面的石膏灌下去之后，它就会吃进去，然后就有了那个咬合的比较小的位置，用比较小的棒棒。那就再检查一下没有问题，其实就可以进入下一步了。那这样就是一般的双面模具的有土部分。那像是我的脸的部分，它要做成3面的膜，这边一样也是先打出洞。就是我们必须要多做出，就我们先翻这一面的话，我们就是这一个线的这一面把它挡起来。那一样可以借助板板的力量把它手忙到讲不出话来怎么办？就是检查有没有漏洞，不然只是漏过去，这个挡墙也是没有用的。因为石膏如果太薄的话，很容易碎掉，也很容易裂。这里的高度就是尽量拉高一点，而且因为它液体的时候，液体会有一个固定的水平面嘛，所以要做到等高。你不能觉得这边比较矮，然后觉得这里墙已经很高了，那我就坐在这里就好，结果那水平面这边比较高的时候，这边就爆出去了。那这边墙就是这样，然后一样把这个边边修整一下。那一样也是做一些可以合模的洞洞，细节修一下。然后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板材粘起来。我们之所以要在有土塑形完之后才把板板粘起来，是因为如果先把板板粘起来的话，就是要伸手进去操作也不是很方便。反正模子都盖完之后，再把板板粘起来。那热熔胶的话，我会用这种比较大根，因为它的出汁量比较大。我怎么用词都那么变态啊？才能比较快的把板材粘住。然后要预热够久，它才会流比较多的那个热熔胶出来。可以这样对着，对一下形状。那就是先固定这2侧，因为我们等一下要灌进去的东西是液体的，所以防范溃体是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所以还要再加强，让它真的水完全透不出来。虽然真的很浪费材料了，但是也没办法啊，如果流光光也是被烤嘛不把晒。这2边。然后压着它，等它干，应该是说等它凉掉。然后我再现在里面是长这个样子。
这边再检查一下它跟墙之间的有没有留缝。那我就顺便把其他的也粘一粘。最刺激的地方来了，不过在刺激以前，还要先做一个安全防护。那这是一般的凡士林，不是凡士林的凡士林。然后要涂的位置就是这个粘土的部分，粘土的那个材质跟那个石膏的材质会融为一体，所以我们用油的东西把它隔离，可以涂多一点。然后脸我们先涂这个半边，再来我们就是要用石膏。那这个石膏是牙医用的石膏，因为牙医用的石膏比较硬，也比较不容易碎掉，所以虽然它比较贵，但是这样模具可以用比较久。那为什么是粉红色呢？因为粉红色比较可爱啊。然后比例哦，其实我都是拉开才，因为反正石膏也没有真的干燥的那么快，拉开看那个稠度，就是也是一个很随缘的在挑石膏的人，不觉得很像天线宝宝吃的那个宝宝果酱吗？就把它倒进去。然后检查一下有没有渗出来，好，没有。然后我的石膏都是反正倒进去不够再调，因为石膏不会不同批丢进去，它不会有凝固不起来的问题，它都会不管怎样都会一家亲的，非常习惯统一的物质呢，不愧是红色的。天哪妈嘞！果然开始吐槽了，觉得想要那个把石膏放少一点，水放多一点，觉得石膏很贵。那你会发现之后石膏的高度还是一样的，那上面都是水分离出来，所以想要把它用光靠水调的大杯是不可能的。你会得到一个更难干，然后上面浮着清水的石膏膜。尽量让接触面的泡泡正上来。再来是换这一个，放到旁边2块去。那跟身体的零件比起来，头这种几乎等于圆形的零件，其实用到的模具材料更多，因为它高度比较高，所以我觉得很麻烦，超讨厌的。你来干嘛？你这个不速之客，猫，你在干嘛？猫。倒下去，可是这里慢慢倒，因为怕质地的油土如果有一点缝的话，就会马上悲剧，所以我会倒慢一点。而且我把石膏调稠一点，就是石膏比较稠的时候，如果它真的有很小的缝，但是因为石膏稠的状态的话，它还是不会过去。所以我把石膏调的稠一点。哎，猫咪在干嘛啦？念背包耶，真麻烦。你是要吃迄个啦？猫咪吃白包的。好，就差不多到这个高度，然后可以把它吐进去，看看最高点在哪里，然后感受一下那个厚度，就不要太薄就好。然后同时做复数模具的好处就是多的可以给别人用。咦，不要浪费。好，再来是去旁边等干。为了要制造一个动手玩创意的效果，所以我要把已经做好的模具拿过来。你们就想象这个是它硬化之后，那我们就来给大家看看单边硬化之后的样子。这个天气的热熔胶会比较好拆一点点，跟夏天比，但是油土很硬，很生气。然后就把它拿出来。
可以看到这边是石膏了嘛，硬化石膏，然后这边是油土，我们现在把油土剥下来。还可以看到刚刚压进去的地方，这边已经变成凸面了。那这边就是已经完成了半面的模具的样子，一样也是先放旁边。然后呢，就是我会先把这个上面的热熔胶条都拆一拆，不然这个东西会卡到模具的边缘，其实它很难放进去。所以这个已经是拆过了。那我们现在要把这个板板再粘上去。这模具真的超大坑的，灌到生气。这个好像是一个浴缸一样，我都不用灌女儿红了。好，然后我们一样也是要在粘土的地方涂凡士林。这模具太重了，我没办法抬起来给大家看。那凡士林呢，除了就是隔绝两个材料粘在一起之外，因为粘土其实蛮怕水的嘛，那个凡士林可以隔水，就不要让粘土的圆形直接浸泡在液体里面，可以有一点保护的作用。做第一层的灌浆有一点不一样的地方是，我们现在连旁边这个已经翻好石膏的地方也要涂上凡士林，涂越多越好，避免到时候拔不开模。好，然后接下来一样就是石膏。我也不知道这个屁股灌完要多少的石膏，所以不如我们就把这杯水弄完，就当做是示范完毕吧。反正我的翻好的材料都已经准备好了，嘻嘻。美心今天的蛇酒是草莓口味，粉红色的草莓口味哦。你要干嘛啦？不要这样啦！求你啊，不要这样。它是花枝，它好像第一次出现在影片里，之前它都没有出现。不过第一支影片那个惨叫的声音是它，因为那时候它被关起来，因为它破坏力非常的强，完全管不住。那等最后另外一面也干掉，然后把它膜拆掉之后会长这个样子。那么现在用有一点残暴的方式把它撬开。然后这一支是我在那种电子仪器行买的，好像叫做撬棒的东西。既然它是撬棒，我就把这个尖尖的塞在这个石膏缝的地方。小屁啊！我觉得你这样错手。然后这样就可以开了。哒当，那打开之后就是这样。那这面是因为里面就是闷在里面，所以这一个面基本上还没有很干啊。两面是这样。油土已经分离了。那现在这边手臂的地方拆开就是这样。然后，因为它这个泡在石膏汁里面也蛮久的，所以它现在有一点软软的，所以现在拔它会有一点伤到它。我等它干一点再拔。那等到里面的模具比较干了再拔开的话，就是这样。这个是身体，然后这个是手掌和脚掌的部分。那这就是我们完成的模具，之前脸的模具的部分。那这是因为它还需要干燥时间，所以它颜色目前比较深。那等它真的完全干燥之后，就会长这样了。那模具制作的分享就到这边啦，拜。